女孩在野外发现一只被困住的翠鸟，它的头被栅栏紧紧卡住，无法动弹。女孩见状立即伸出援手，并将它放飞大自然。没想到第二天，小家伙突然出现在窗外，他用嘴不停敲打着玻璃，似乎很想进来。而女孩也认出了小家伙，连忙拿出食物慷慨地投喂它。吃饱喝足的翠鸟用嘴咬住女孩的手指，她很感谢女孩为她所做的一切。后来这只翠鸟每天都来向女孩索要食物，为了表达感谢，它总是用美丽的歌声作为回报。尽管翠鸟的羽毛被雨淋湿，也要等女孩出现。女孩为此内心感到十分愧疚，于是她特地给小家伙建了一个小水池，在里面洗澡，有空就带着翠鸟在车窗上肆意玩耍。后来小家伙每天都来女孩家里为她清理害虫，还时不时在花园里捕捉老鼠。很快翠鸟把这里当成了自己的领地，甚至不允许其他鸟类靠得太近，否则就立马上前奋力驱赶并警告对方。但这也同时招来了其他鸟类的报复。回到家的翠鸟没有表现出一丝委屈，因为她不想让女孩为自己担心，总是站在女孩的角度去思考问题。她与女孩的关系也变得愈发的亲密牢固。不过翠鸟很排斥女孩跟男朋友待在一块，经常在他们约会时故意出现各种捣乱，甚至会愤怒地站在男人的头上咬他手指。女孩对此也感到百思不得其解。直到有一天，翠鸟意外掉进了水里，男人毫不犹豫地将她拉起。见小家伙全身是露，非常虚弱，男人立即带翠鸟回家，并吹干她的羽毛，甚至还给小家伙准备了爱吃的食物。在男人的精心呵护下，小家伙终于很快恢复了以往的活力，他的心里这才逐渐接受女孩的男朋友。后来翠鸟有时会带着朋友来此做客，女孩还是一如既往地拿出美味食物招待他们。谁知第二天，翠鸟带着全家人来感谢女孩。或许这就是早已注定的缘分，是小家伙的出现让女孩的生活多了一份欢声笑语，是女孩无微不至的照顾让翠鸟感受到了人间的一份温暖。但愿翠鸟和女孩的友谊能够一直延续。